然后老公他那个酱给我太少，所以你那个没有酱。两个很奇葩的人类，一个在家里戴帽子，然后一个按着不是 keyboard 像 keyboard 的东西，然后嘴巴开得好开心，应该都有。嗯？这么欢乐？你要入镜？你入镜了？你在拍吗？你看呢？